男人猥琐的眼神直勾勾看着女服务员的雪白大腿，一看就是精虫上脑，想干坏事。果不其然，下一秒他就抓住女服务员，将她绑了起来，准备实行禽兽之事。同时还不忘打开摄像机来满足他那变态的欲望，奋力反抗的女生更加激怒了这个禽兽，毫不留情的一拳打在女生的腹部，同时拿自己拥有的权势威胁对方，不让蹭就让女生全家好看。女生假装认命，在富二代松懈之际，一口咬住对方手臂，挣脱束缚后拎起旁边的球杆就是当头一棍。只可惜女生力道不咋地。 没能一棍送走这个畜生，逃走的女生躲到了一处角落，低声抽泣着准备报警。然而还不等她按下按键，身后一双罪恶之手便捂住她的嘴巴，再次将她拉进了深渊。这次富二代没了玩乐的兴致，直接兽性大发，被侵犯的女生好不容易逃脱，但是却又被富二代的狗腿子追上。狗腿子一脚油门下去撞飞女生，伪造成肇事逃逸的假象后扬长而去，女生侥幸活了下来，但却比死了还要难受。躺在医院里的她落了个终身残疾，女生的母亲一纸诉状将富二代告上了法庭。 本以为法律会惩戒这个人渣，奈何对方超能力通天，财阀老爹买通法官不说，就连女生闺蜜也拜倒在金钱之下，临时改了证词。说这一切都是女生主动勾引的富二代，再加上车祸地没有监控，这场审判富二代占据天时地利人和，被买通的法官一锤定音，给了这个人渣当庭释放。女生的母亲崩溃大哭，而那富二代却是露出了嚣张的笑容，临走时还嘚瑟地跑到检察官老张面前，告诉他这就是超能力带来的权势。富二代嚣张离去，法律无法惩戒这个人渣。 但正义绝不会迟到。富二代做梦也没有想到，他的当庭释放引来了一群游走在法律边缘的狠角色。小队一共四人，带头大哥赫哥，人称西装暴徒，栽在他手中的恶霸不计其数。老二黑虎，酷似一拳超人马东锡，是小队的战力担当，一身蛮力，强无敌。一拳一个小卡拉米，老三眼镜，看上去是个平平无奇的阿宅。背地里却是超级黑客，只要他想，分分钟成为亿万富翁不是问题。最后乃是小队一只花小雅，开得一手好车，曾经是 F1赛车赛的不败女王，四人组成复仇者联盟，准备用以包治包的方法替女生找回公道。然而此时的女生一直陷入昏迷之中，根本得不到任何有用的信息。四人当即转变思路，将突破口放在了富二代狗腿子身上，带住对方直接将他带到车祸现场，然后再用胶带五花大绑将其死死粘在马路上，紧跟着黑虎一脚油门轰鸣，狂飙250码的汽车冲着狗腿子疾驰而来。生死之下，狗腿子吓得小便失禁，当即就说出了自己和富二代干过的所有违法勾当。 几年前，两人在一个酒吧结识，为了找寻乐子，两人创办了不过审网站。只要有漂亮女生被他们盯上，都难逃一劫。起初，狗腿子还有些害怕，但富二代超能力通天，背后的财阀老爹一句话就能让所有检察官滚蛋。有了这天大的保护伞，两人的勾当从未被揭穿。而富二代也更加的为所欲为。狗腿子刚交代完情况，赫哥便注意到他手机收到的一条短信。那富二代知道女生没死，决心搞死对方。知道这个消息的几个立马赶往医院，在杀人赶到前带走女生，将她 安置好后，四人更是形影不离地守在他身边。没过多久，女生便苏醒了过来。在得知四人没有恶意后，女生便向他们询问自己的手机在哪，并表示里面有富二代凌辱自己时的录音。而这手机已经作为证物被收纳到了警察局。闯入警局拿东西是困难了点，但绝对难不住四人。他们先是故意划伤暴躁组长的车引开对方，小雅再在走廊上故意碰瓷后顺手牵羊拿走钥匙卡。黑虎则是假装成外卖小哥潜入警局，在电脑上插入 U盘， 在由外面的眼镜入侵警局电脑套取情报。另一边，赫哥和小雅会合，利用组长的钥匙卡进入政务保管室，找到了女生的手机。一切行动行云流水。等警察局众人反应过来，四人已经驾车扬长而去。但让四人没有想到的是，这警察也早就被财阀老爹给收买了。 不仅如此，就连黑道也在追寻他们。四人里面唯一能打的就黑虎一个，留下店后拦住了一大群的黑帮小卡拉米，一打几更是战力爆棚。十分之轻松的便干趴了所有人，分散跑路的几人再次汇合，这次还不等他们跑路，警察便将他们给团团围住了。小雅眼镜黑虎被抓到了一处偏僻的危楼，三人还想着赫哥能够天神下凡拯救他们，却不料他竟然带着好不容易到手的录音找到了财阀老爹，准备用这录音换取马内。赫哥这并不是在投敌，而是在彻底击溃恶霸财阀前，还不忘 捞上一笔，口中说着会销毁搜集的所有证据，实则早就将这份证据交给了躺在医院里的女生，并让其将这个证据交给了老张。而老张也是个行动派，立马拿着这证据将一个接一个的财阀给抓了起来。另一边，四人也正式计划对付财阀父子了。想要彻底扳倒权势滔天的财阀，只能借助媒体的力量。四人准备在财阀集团召开心理市长就任式的这天抛下一颗重磅炸弹，到时候当场的无不都是达官显贵，将真相公之于众，足够财阀喝一壶的。四人按照计划分头行动。 赫哥和小雅伪装成参会人员潜入，一不小心碰瓷工作人员吸引其注意力。小雅则是趁其不备顺走对方工牌。待潜入会场后，赫哥又施展美人计，主动跟主持人搭讪，而小雅则是迅速将 U盘插入电脑。外面的黑客眼镜早
早已等候多时，灵活的双手轻轻一敲，便轻而易举地入侵了会场电脑。与此同时，外面放风的黑虎也发来了联系，表示予以入网，一场好戏即将上演。宴会开始，大屏幕上播放着财阀集团的宣传画面，紧跟着屏幕一阵抖动，下一秒宣传视频就变成了财阀父子的犯罪履历。看到这，所有参会人一片哗然，记者们也知道这是一颗大瓜，手中摄像机闪光灯直闪，用最快速度拍下这惊天爆料。慌不择路的主持人还打算关闭电脑，但他这菜鸡哪里是无敌黑客的对手，此时的电脑已经完全不受控制，继续播放着财阀父子一条又一条的犯罪履历。就在众人哗然之际，混入会场的黑虎又抛下一颗炸弹，正是富二代欺负女生时的录音。听到这段录音的政客们都被气得脸红脖子粗，直接甩手撒丫子跑路，而财阀老爹也是颜面尽失，丢下坑爹的富二代仓皇而逃。然而刚走出会场就被老张堵住，亲切地请他回去喝茶。再看那人渣富二代，此时的他正准备驾车跑路，但哪有这么简单，复仇者联盟早已等候多时，一脚油门拦下富二代，贺哥直接一个锁喉将他拉下车，没有任何沟通，拽出来就是一拳，将这人渣富二代按在地上摩擦。对待这种恶人，只有拳头才能制服对方。等挨了一顿毒打的富二代醒来后，抬头又瞅见了老张以及他手中的逮捕令，这老张也是记仇的主。法庭上富二代嘲讽了他一次，就必须嘲讽回去。面对老张的嘲讽，富二代再也没了嚣张的资本，只能趴在地上认命。正义或许会迟到，但永远不会缺席。但这四人也绝对不是那种白出力的人。事情平息后，他们找到了财阀藏在地下室里的钱，这一堆足够他们浪迹江湖好几十年。然而还不等他们高兴，一个接一个的麻袋就套在了他们脑袋上面。这一行人是老张的人，为的就是抓住这四人。四人就这样子被捆在了椅子上，带头之人立马给老张打电话邀功。但是他做梦也没有想到的是，就在他打电话的这几十秒里，后面四人已经撬开手铐，并且干趴他所有兄弟。等老张接到通知杀来后，被绑在椅子上的已然变成了他的人，但老张并没有就此罢手，依旧在寻找着四人的踪迹。第一个被发现的就是黑客眼镜，但他却没让手下抓人，而是准备放长线钓大鱼，还特别表示为首的大哥贺哥是个狡诈恶徒，让手下到时候多留几个心眼，说曹操曹操到。就在他念叨着贺哥的时候，贺哥已经假扮成快递员溜进了他的办公室。贺哥是来找老张合作的，由他们提供恶霸财阀的犯罪证据，再由拿到证据的老张抓人。当然这也不是白干的，恶霸财阀落网后留下的现金就是给他们的酬劳。老张作为正直的检察官，自然不会同意贺哥这种合作方式，但就凭他一己之力想扳倒财阀，简直就是痴人说梦。对此老张也明白，所以晚上才会一个人喝闷酒。就在这时，一个作恶多端的男人又因权势无罪释放。这个罗社长真是个带恶人，靠着违法违纪的生意赚了几百个亿，为人更是暴虐成性，只要有一点不顺心就欺压他人，甚至逼迫司机喝下一整瓶香水。所有人都知道他不是个好人，应该受到法律的制裁，但现在他因证据不足无罪释放，是老张无论如何也无法接受的。对此他明白了，想要真正的扳倒财阀，就需要采用一些小手段。没有犹豫，老张联系到了贺哥，同意跟四人小队合作，而这第一笔单子自然就是这刚无罪释放的罗社长了。当老张出现在四人秘密基地的时候，可把另外三人给吓了个够呛，还以为警察抄家了。对于跟检察官合作，三人都持反对意见，万一老张杀疯了把他们给抓了怎么办。对此老张也展现出了他的诚意，将录了几人谈话的手机交给众人当作机制，只要他反水，四人就能拿着手机拉他下水。再加上老张只要财阀的犯罪证据，承诺贪污来的现金全都交给他们四人处理后，便再没了反对的声音。没法子，他给的实在是太多了。四人立马对罗社长展开调查，知道对方运营着一个违法赌场后，准备投其所好。首当其冲的自然还是大哥贺哥，一手美男计将地下赌场的管理人小姐迷得神魂颠倒。跟对方打好关系后，经理人便热情地邀请他参加了只有内部会员才能参加的聚会。贺哥一眼就看到了目标罗社长，贺哥抓住机会主动上前自我介绍，但罗社长却对他没多大的兴趣。此时的他正心烦意乱，只因为前不久他才输了一场比赛，导致他损失了一大笔的票子，还被死对头狠狠嘲讽了一波。不仅如此，就连财阀老丈人那边也嫌弃他没有本事，准备召开董事会罢免他。如今的他迫切寻找到一名新的强力打手，经理人听后给贺哥打了助攻，将他引荐给了罗社长。几日后，罗社长便约见了贺哥，准备瞧一瞧他推荐的打手实力。只见黑虎一套连招下去，直接将对面陪练的职业选手打趴在地。罗社长看得目瞪口呆，对黑虎的实力满意至极。有了黑虎这个底牌，罗社长走路的姿势都嚣张了几分，迫不及待地来到地下拳馆，让自己的死对头看看自己新找到的大宝贝。很快比赛开始，黑虎战力爆表，其他选手远不是他的对手，很快便被按在地上摩擦。看到这一幕的罗社长高兴坏了，嘴角都快歪到耳根子了。但他不知道的是，
赫哥和小雅在眼镜的技术支援下，已经悄咪咪潜进了他存放赌资的房间。然而还不等两人搬钱，警报却是响了起来，吓得两人浑身一哆嗦，连忙环顾四周，检查是不是自己触发了警报。警报并不是他俩触发的，而是擂台上黑虎被对手耍阴招抓伤了眼睛。罗社长眼看要输，便主动报了警，并吩咐手下转移他的钱。罗社长这波老六操作打了所有人一个措手不及，但赫哥也不是吃素的，他趁着安保离开后，也提着两袋钱跟了上去。鱼龙魂珠的同时还抢了人家车，简直不当人。然而不等几人高兴，掏出现金一看，才发现全特么是假钞。看来这罗社长也不是吃干饭的，一切都在他的计划之中。赫哥这波被狠狠戏耍了一番，罗社长洋洋得意，而被摆了一道的四人则在计划着反击。这次他们黑进罗社长秘书的电脑，而赫哥和小雅则是乔装打扮成维修人员混进公司，在三人里应外合下翻出了罗社长的犯罪证据。就在赫哥和小雅准备跑路的时候，罗社长却是返回了办公室，两人只能蹑手蹑脚地躲在了书架后面。这一躲不料还有意外收获，无意间偷听到了罗社长藏钱的地方。这厮还真是小心谨慎，竟然将赌博赚来的钱全都藏在了物流仓库。两人趁着罗社长打电话之际溜出办公室，返回据点后便开会讨论计划。还是老规矩，由赫哥假装成政界人士视察工作，由他牵制住管理人员。与此同时，眼镜和小雅则是潜入监控室，查看监控，找到罗社长藏钱的仓库后联系黑虎。黑虎的任务就耿直多了，直接杀过去就完事了。路上有不长眼的小卡拉米拦路，就一拳一个，轻松干趴所有守卫，拿回了被罗社长狸猫换太子的钱。而此时的罗社长正在狂舔财阀老婆，一句接一句的情话让财阀老婆属实有些遭不住。他能混到如今这地位是有道理的，首先这脸的厚度和忍耐力就远超常人。就在他狂舔之际，物流港口那边终于打来了电话，得知自己的小金库出了状况后，也顾不上继续舔财阀老婆了，火急火燎赶了过来。但他还是来晚一步，集装箱里的钱已经被赫哥等人以其人之道还之其身之法全部换成了假钞，直接气得罗社长吹胡子瞪眼。就在这时，他还接到了赫哥的嘲讽电话，气得他差点摔了自己的手机。但赫哥四人对他的惩戒还没有结束，他们将搜集到的犯罪证据全都发给老张，准备在他运营的地下全场给予他致命一击。气愤至极的罗社长疯狂追杀几人，误打误撞来到了地下全场，而赫哥早已在这等候多时了。看着台上堆成小山的钞票，罗社长是一点也不慌，因为他知道只要自己有财阀老丈人在，检察官就拿自己没有任何办法。赫哥也深知这一点，想要彻底扳倒对方，就必须斩断他与财阀的联系，所以他故意拿财阀的丑女儿说事。罗社长以为全场里只有他们两人，果断上当，一时口还表示要不是对方有个财阀老爹，自己才不会看上那种丑八怪。但罗社长做梦也没有想到的是，赫哥又阴了他一把。只见一个响指过后，全场灯光点亮，而不远处站着的就是罗社长那丑八怪老婆。罗社长还想再狡辩几句，但财阀老婆可不管这些，你不稀罕有的是人稀罕老娘，二话不说果断抛弃了罗社长。而失去靠山的罗社长则是被黑虎一拳干趴在地，这个暴虐成性的男人终究还是栽在了赫哥手里。地铁上，男子鬼鬼祟祟靠近一名乘客，悄咪咪拿出小刀割破女人的皮包，紧跟着同伙女生迅速靠拢，行云流水般便拿走了女人的钱包。两人配合默契，可以说是天衣无缝，但他们的小动作全都被小雅看在眼里。小雅并没有揭发，反倒是在危机时刻帮了女生一把。发现钱包丢了的失主立马抓住女生搜身，却是没有发现自己的钱包。在小雅帮助下，女生得以抽身，而逃过一劫的女生则是成了小雅的小迷妹，感觉她是一个高手，准备在她这里取取经。然而小雅却不感冒，表示自己早已金盆洗手多年，希望对方不要再纠缠自己。然而女生却是如狗皮膏药般粘在了小雅身上，还一路尾随到了家中。就在小雅为此感到气恼之时，又杀来了一名不速之客。男子和小雅以前是一个盗窃团队的，然而在一次行动中，小雅被同伴出卖，最后被警察抓住蹲了局子。如今他金盆洗手，对方竟然又厚着脸皮找上门来，想让小雅继续当车手配合他们行动。小雅肯定不会答应，没想到男子还掏出了武器。但此时的小雅也不是吃素的，男子刚掏出武器便被小雅一招反制，轻松解决掉不要脸的男子。小雅见此时天色已晚，便让女生在她家住上一晚，而且刚才被她赶走的男子也一定不会善罢甘休。通过聊天知道女生名叫小芝，无父无母，从小就在孤儿院长大。在了解了她的身世遭遇后，小雅瞬间对小芝产生了怜悯，因为她也有着相同的身世，看着对方就好似看见了曾经的自己。第二天小芝离开，刚出门就被最晚上找茬的男子堵住，而房间里的小雅发现小芝遗落的手机，准备出门还给她时，小芝已经不见了踪影。小雅顿感不妙，一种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心系小芝的小雅连忙驾车来到了小芝提及的孤儿院。
院长却是告诉他小智并没有回来。小雅愈发感觉不料，但此时的他也做不了什么，只能先忧心忡忡地来到了据点。小雅一直在想着小智生的事情，心不在焉的模样是个人都能看出来。贺哥找他单独谈话，询问他发生了什么，小雅却是闭口不谈。心烦意躁的他驾车发泄，却是接到了小智打来的求助电话，果然是昨天的男子绑架了女生。小雅立马来到盗窃团伙的据点，男子开门见山表示放人可以，但让小雅为他当一次车手。另一边，贺哥查到今晚上会有洗黑钱的团伙交易，但车手小雅却是一直联系不上，没法子，车手只能由贺哥补上。三人来到交易地点，几个老六让眼镜假装女性报了警，警察赶到团伙一哄而散，而贺哥则是趁乱驾车追上压款车，却不料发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对面开车之人正是小雅。由于太过震惊，贺哥停下车一时间忘了跑路，被赶来的警察抓住带回了警局，但他一点也不慌，有人擦屁股，而这擦屁股的人就是检察官老张了。等老张接到电话赶到警局时，贺哥正像个老大爷似的在警局骗吃骗喝，他谎称自己是调查官，只是忘了带证件而已。老张赶到后又暗示老张自己是在进行秘密调查，一时间把老张都给整懵逼了。好在老张是货真价实的检察官，有他出面警察也不好多说。贺哥就这样白嫖一顿饭，平安无事的离开了警局。另一边，逃脱的小雅已经将黑钱送到了老东家面前，老东家也信守承诺带他去接小智，而此时的小智则即将变成为所政客的玩物，眼看就要被凌辱。好在小雅及时赶到，一酒瓶子下去打伤那猥琐政客，随后拉起小智夺路而逃。驾车还没走多远，便被前方车辆挡住了去路。小雅下车催促，却发现对方是孤儿院院长。小雅当即拜托对方带着小智离开，自己殿后清理追兵。然而他没有注意到的是，小智看到这院长后，竟然大惊失色，露出了恐惧的表情。小雅面对追兵一点也不怂，一介弱女子也能跟对方过上两招，啪啪两拳便干倒了好几人。就在这时，身后传来的小智的惊叫声，小雅一时分神，被追兵偷袭一棍子打晕了过去。另一边，贺哥等人抓住几个小喽啰，从他们口中套出洗好的黑钱，全都给了一个叫做白善的人。三人立马对着白善展开调查，但得到的情报却是少之又少，只知道对方是一名40岁的男性，特征是手臂上有一条伤疤，线索只有这么一点，很难继续调查下去。而且如今他们又更加关心的事情，那就是他们怎么也联系不上小雅。贺哥立马让眼镜调查小雅的行车轨迹，发现他的车停在了一个孤儿院。就在这时，眼镜也猛地想起小雅曾拜托他调查小智的事情，而小智就是这个孤儿院的人。听到这，贺哥发现了不对劲，感觉这孤儿院一定有问题，于是乎便冒充警察跑过去做了调查。他拿出小雅的照片询问院长，院长掩饰得很好，但依旧被细心的贺哥发现了端倪。离开后便沿着马路找监控，这深山老林还真就让他找到了一个，然后就是故技重施，假装自己是检察官查看了当晚的监控录像。另一边，一群彪形大汉来到了孤儿院，抬着的装饭菜的大桶却是从里面倒出来了一堆白花花的钞票，这些自然就是洗好的黑钱了。道貌岸然的院长吩咐保镖好好看守，随后来到了一处阴暗的地库，小雅和小智就被关在这里。别看这院长戴着一副老实人专用眼镜，实则是一个衣冠禽兽，患有严重的暴力倾向，二话不说便对着小雅拳打脚踢。小智他也没有打算放过，拖走对方就要行禽兽之举。就在这时，外面响起了门铃声，原来是发现不对劲的贺哥杀了个回马枪。此时院长慌得一笔，表示自己现在不太方便打发对方离开，但贺哥厚脸皮一个，不但强硬地挤了进去，但臭不要脸的想要讨一杯水喝。就在院长倒水之际，贺哥发现他衣袖上存在一丝血迹，到这贺哥也确定了心中猜想，没了继续藏着掖着的打算，直接跟对方摊牌。而被揭穿身份的白善也不再隐藏，拿起旁边的武器就朝着贺哥捅了过去，但他还是高估了自己，就算有武器加持，打架方面他依旧是个小卡拉米，五招不到便被贺哥按在地上摩擦。而贺哥也逼问出了小雅的位置，火急火燎来到地库，看着一脸是伤的小雅，他心疼极了。而从小无父无母的小雅在此时也感觉到了家人的温暖。几人逃出地库，却不料白善这货竟然还有热武器，一把喷子指向众人，三人只能举手认怂。危急关头，黑虎杀了过来，他的突然出现显然将白善给吓了一跳，以至于让他忘记了手中的高伤害热武器，任由黑虎轻松靠近，最后被一拳干趴在地。就在三人关心小雅之际，白善还想趁机跑路，好在贺哥早已经将白善的犯罪证据都发给了老张，老张来得也挺及时，立马逮捕了白善一行人。白善落网，再加上他们手中有足够的证据，那些与白善同流合污的政客们也一一落网。贺哥对这白善很是重视，只因为他牵扯到了自己父亲的身死。15年前，贺哥的父亲正在调查一桩重大贪污案，但是涉案人员手眼通天，调查小组里的几名检察官全都被接连杀害，就连身为检察长的贺哥父亲也没能逃过一劫。如今贺哥正在搜集当年案件线索，计划着复仇，他本以为能从白善身上得到更多的线索，却不料他还是去晚一步，
白善已经死在了看守所里面。这个总统候选人上一秒还在台上冠冕堂皇的宣扬保护女性，下一秒就朝自己的秘书伸出罪恶之手，秘书拒绝夺门而逃。为了不让丑闻流出，候选人的老婆竟然还当起了说客，警告秘书不要将事情闹大，准备用超能力让他闭嘴。但秘书却不吃他这一套，表示会报案处理，揭露候选人的真面目。然而他刚回到家就被警察找上，对方表示有人举报他私藏了违禁品。还不等秘书开口，对方已经上手搜身，然后趁其不备从怀中拿出一包违禁品塞入秘书包里，就这样给他扣上违法的帽子逮捕了起来。秘书瞬间明白这些警察都是候选人的走狗，但他势单力薄，如今只能任由人摆布。秘书的母亲得知女儿遭受冤屈，便举着牌子申冤，但却是被警察驱逐。就在这时，一名正义的律师仗义出手。陈律师在了解详情后很同情秘书的遭遇，决定免费做他的辩护律师。陈律师询问秘书母亲是否掌握了关键证据或是人证，老人如实回答，而陈秘书听后用本子记录了下来。紧跟着他又让老人删除网络上的舆论消息，表示这会让对方抓住发布虚假消息的尾巴。老人根本就不懂这些，对陈律师的话深信不疑。但他不知道的是，这天底下根本就没有白吃的午餐。开庭日，对秘书所有有利的证据全都被驳回，就连作为人证的闺蜜也临时改了口供。毫无疑问，秘书败诉了。而坐在陪审席上的贺哥也察觉到了不对劲，秘书明显是被算计了，所以四人决定替他洗刷冤屈。就算对方背后之人是权势滔天的总统候选人也不怂。说干就干，小雅假装成检察官接近了秘书的闺蜜汉娜，询问对方为什么临时更改证词，其结果就是对方压根就不鸟他。小雅出师不利吃了闭门羹，众人一合计，最后还是觉得贺哥使用美男计最为简单。就这样，贺哥又一次出卖了自己的身子，爆表的颜值下，汉娜分分钟便被贺哥拿捏，乖乖躺在了贺哥怀里，美人在怀。但贺哥的注意力却是在对方皮包上，悄咪咪顺走手机后果断尿遁，躲在卫生间拷贝资料，眼镜一通查找后，果然在汉娜手机中找到了候选人老婆贿赂闺蜜做伪证的证据。但是让四人没有想到的是，这汉娜竟然怂了，她在见识了候选人老婆卸磨杀驴的狠辣后自觉不了，反手便将这份证据交给了陈律师，希望他能扳倒对方。陈律师对天发誓自己绝对不会泄露，结果下一秒就出现在了候选人老婆的手机里。而汉娜这才意识到陈律师是候选人老婆的人，幡然醒悟，已经为时过晚。汉娜被套上麻袋，而等贺哥等人察觉到不对劲赶来之时，已经为时过晚。经过调查，贺哥也知道了陈律师的底细，他佯装成原告的辩护律师，背地里却是跟被告串通一气，将搜集到的证据全部销毁，最后再联合无良的审判长和检察官，将一个接一个无辜之人送进监狱，为达官显贵去除了一个又一个的绊脚石。为此他也赚得盆满钵满，对方势力很大，牵扯了太多的权势之人。但贺哥依旧不怂，想要扳倒这些权贵就必须借助媒体以及大众舆论的力量。贺哥假装成记者约见了几名媒体人，将总统候选人以及其夫人的罪证公之于众，这无疑是一块大蛋糕，几家媒体都争先恐后的开始报道，网络上舆论一条接一条出现，讨伐之声也越来越大。在这之后，贺哥又来到了陈律师这边，故意将一些调查情况透露给对方，还表示老张已经掌握了他收受贿赂以及私下辩护的证据，用不了多久就会上门抓人。听到这，陈律师有些坐不住了，等贺哥离开后立马联系上经常往来的无良检察官商讨应对之策。而小雅则是假扮成服务员准备偷听，陈律师摸爬滚打这么多年都没有被抓，已然成为了一条老狐狸，他一见到面生的小雅便产生了怀疑，还好酒馆老板及时打了一波掩护，小雅这才没有暴露。临走之际还在桌子下面安装好了监听器，陈律师和几名检察官的对话全都被录了下来，而这份录音自然送到了老张手里。老张也是行动派，立马叫来了那几名检察官，几人刚进来时还牛逼得不得了，而听到录音后瞬间夹起尾巴变成了哈巴狗。他们知道陈律师这事他们已经管不了了，当陈律师再次联系几人的时候，电话已经打不通了。陈律师瞬间就明白了一切，自己被卸磨杀驴了。想到这，他的眼中闪过一丝厉色，以手中有分赃的账本为由准备跟老张见面，但老张那天有事便拜托贺哥过去，贺哥一到便被一群人给团团围住，怎么看都是鸿门宴。贺哥见状连忙朝大门跑去，他是打算跑路吗？不，他这是准备关门打狗。等老张赶到之际，陈律师叫来的小卡拉米已经全被干翻在地了，而贺哥也已经拿到了账本。无路可走的陈律师驾车撞向贺哥，好在贺哥身手敏捷，一个驴打滚躲过一劫，但陈律师没有放过他的打算，调转车头再次撞了上来。贺哥武功再高也怕汽车呀，只能仓皇而逃，跑到一个拐角，却是被路口驶来的汽车撞飞，车上的人立马下来将贺哥带走。画面一转，贺哥已经头缠绷带躺在了医院里面，小队成员也产生矛盾争吵后离开。几人走后，陈律师却是摸进了病房，他看着病床上身受重伤的贺哥瞬间嘚瑟起来，主动承认了自己的所有罪行，说完还打算杀掉贺哥灭口。但是他做梦也没有想到的是，这一切都是贺哥的计划，
只见身受重伤的贺哥突然间支棱起来，而离开的三人也返回回来，手机对准陈律师不停地拍着照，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的道理。陈律师的自曝成为了最佳的证据。随着这份证据公开，候选人夫人以及那些无良检察官一个也没有跑掉，直接一锅端，全都吃上了国家饭。不是所有地方的总统都是权力的巅峰，如今就有这么一群人，他们不仅手眼通天，甚至还能左右总统的人选，而阿彪就是这群人幕后的智囊，为这些政客扫清了一切障碍，只要有人影响到他们的计划就会被杀害，然后再扣上莫须有的罪名。贺哥的父亲就是死在了他的手里，如今贺哥已经解决掉了阿彪身边大部分的虾兵蟹将，也是时候攻略这个大 boss 了。贺哥对15年前父亲被害的案件很是上心，眼睛对此很是疑惑，便私下调查了一下，这才知道贺哥的父亲正是当年被害死的检察长。而得知这个消息的眼睛更是有些惊慌失措，因为当时的他就在阿彪手下工作，那些诬陷贺哥父亲的罪证就是从他电脑里发出去的，而他也没有落得个好下场，直接被阿彪卸磨杀驴，最后还是贺哥救了他一命。想到这，眼睛更加内疚了，思来想去后决定为贺哥做些什么，于是他便联系上以前一起工作的同事，得知对方还在为阿彪做事，便冒用他的工牌混入了公司，准备用 U 盘备份公司的犯罪资料，但他还是想得太简单了，备份的瞬间就触发了安全警报，大批安保瞬间涌了进来，但眼镜这边的备份还没有完成，此时的他只觉度秒如年，好不容易备份完成，但离开时还是被对方给发现了。眼镜深知自己被抓，刚才的努力就全都白费了，所以他将电脑藏起来，将刚才备份的资料全都发给贺哥，然后自己现身引开追兵。眼镜体力自然不如那些黑帮成员，很快就被追上，挨了一顿毒打。就在对方准备痛下杀手时，危急关头，贺哥终于赶了过来。见到身负重伤的眼镜后，贺哥直接愤怒值爆表，跟着战力也上升了一大截，一人单挑一群黑帮也不在话下，十分之帅气的结束了战斗。回家路上，眼镜还想跟贺哥说明情况，却是被贺哥给打断了。贺哥表示以前的事情都已经过去了，他只知道眼镜现在是他的朋友。到安全地方后，贺哥才查看其备份的资料，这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对方竟然打算对老张动手。贺哥立马联系黑虎前去救人，紧跟着再联系老张，但此时的老张已经步入了对方陷阱。进入电梯后，老张也意识到了危险，但此时想走已经为时过晚，杀手几拳头下去便将老张给揍趴下了。就在杀人准备结果老张时，电梯门确实传来异响，危急关头黑虎及时赶到，直接用蛮力掰开了电梯门，这杀人看上去牛逼轰轰的，结果却是被黑虎一拳打飞。随后赶到的小雅趁机带走老张，可两人刚走出门，一辆车又迎面撞来，老张果断推开小雅，自己则是被疾驰而来的汽车撞飞。好在老张是属小强的，生命力顽强，车祸并没有直接送走他。然而在第二天的新闻发布会上，他的上司白毛却是宣布他已经自杀，而且还留下了遗书，扣上了受贿这莫须有的罪名。而且调查组也在老张家发现了大量的现金，这怎么看都是栽赃陷害。为了找出幕后主使，贺哥决定一人深入虎穴，他不想连累三个好友。只见他来到一处仓房，打开老张的手机，引来了白毛和警察。而这白毛也是个狠人，告诉众人确认目标后可以直接射杀。然而等所有人都进入仓房后，贺哥则是杀了一个回马枪，拿枪指住了白毛的脑袋，随后贺哥将其带到一处荒郊野岭，在确定对方身上没有任何监听设备后，就是一顿拳打脚踢，但他却并没有下杀手，而是威胁了白毛一番便离开了。而赤瘪的白毛则是找到了幕后主使阿彪，阿彪对白毛相当不满意，他没有杀掉老张，严重影响到了他接下来的计划。为了让白毛不再拉垮，他直接来了个杀鸡儆猴，竟然活生生勒死了自己的小弟，然后让白毛带走尸体，冒充老张的尸体。白毛不敢多说，只能点头答应。就在这时，阿彪的头号小弟收到了一个视频，阿彪一看瞬间整个人都不好了，赫然是他勒死小弟顶包的画面。发这视频的人自然就是贺哥了，当时在对白毛搜身的时候还顺道安装了一个针孔摄像头，没想到竟然能拍到这么劲爆的画面。没过多久，贺哥的电话就打了过来，他准备约阿彪单独见面。至于白毛那边则是继续按照计划进行，用小弟的尸体假冒老张。然而还不等他召开新闻发布会，坐着个轮椅的老张就出现在了他的面前。白毛还想下令抓人，但没人敢动，显然此时的他已经被架空了，等待他的将会是美味的国家饭。另一边，阿彪来到了贺哥说的见面地点，人刚到就被一把手枪顶住了脑袋，但阿彪却是一点也不慌，只因为他带的小弟足够多。面对几名职业打手的轮番进攻，贺哥很快便落了下风，被逼到了一处角落。阿彪人狠话不多，掏出手枪就准备干掉贺哥。危急关头，黑虎杀了过来，局势瞬间便发生了转变，打手们被黑虎按在地上摩擦。阿彪眼见局势不对，立马风景扯呼，几人在收拾完杂鱼后也追了上来，但还是来晚一步，阿彪已经坐着车离开了。贺哥二话不说上车准备追，却是被黑虎三人拦住，三人对他单独行动感到不满，但这次贺哥并没有心软，此时的他已经被通缉。但让他没有想到的是，黑虎和眼镜也被通缉了，唯有小雅逃过一劫。
而且眼镜这个小机灵在去救贺哥之前就已经在阿彪的车上安装了定位仪，他不去还真找不到对方。见几人说到这份上，贺哥最后还是答应了下来，但他安排自己和黑虎眼镜一辆车，小雅自己独开一辆。贺哥的想法很简单，这次的行动凶犯万分，不是被敌人嘎掉就是被警察抓住，他希望没被警察通缉的小雅能不淌这滩浑水。他让眼镜远程控制小雅的车，关闭了车的动力系统，还锁死了车门。到这小雅也意识到了三人的意图，然而就算是他私心痛苦，对讲机那边也没有传来哥哥们的回应。沿着信号，几人来到了一栋大楼，干掉安保闯进了监控室，很快便在监控中发现了阿彪的身影。不仅如此，还看见了几名只在电视上出现的大人物。贺哥决定将几人一网打尽，计划如下：先断电几分钟，由贺哥潜入房间安装好摄像头，然后通电后进行全网直播。计划很快开始，贺哥顺利潜入房间安装好了摄像头，通电后便开始了全网直播。但让黑虎和眼镜没有想到的是，通电后贺哥并没有离开房间，而是对着阿彪和政客们自报家门。一听到贺哥的身份，政客们瞬间慌了，但阿彪却是依旧淡定，表示只要在这里干掉对方就好了。但他做梦也没有想到的是，房间里发生的一切都被直播了出去。看见直播后，政客彻底的瘫倒在地，而一向冷静的阿彪也变得急躁起来，竟然还自不量力的朝贺哥动手。他这实力哪里是贺哥的对手，直接被按在地上摩擦。如今已经曝光了几人的罪行，接下来就该跑路了，但说的简单做起来难。此时大楼里已经布满了警察，三人很快便被堵在了天台。眼见四周无路，三人也冷静了下来，坦然接受了被缉捕的命运。三人被警察抓住，法庭上老张成为了三人的证人，表示三人和他是合作关系，说着还拿出了内部录了音的手机，结果打开录音却是一首儿歌，这显然是眼镜的手柄了。他们不想将老张拉下水，最后三人因几十条罪名被判了十几年不等。坐在囚车上，几人还在感叹没想到自己有生之年竟然有幸坐上这种车。就在这时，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原来是小雅打晕了原来的司机，混入了驾驶室，随着他一脚油门踩下囚车疾驰而去。而这去的地方绝对不会是监狱。